现在是早上的9点，我在京都莫名的作息又更规律了。我这2天都是7点多起床，然后今天现在9点，我今天待会想要去一个京都这边，它只开周末2天的咖啡店，它叫做 Weekenders Coffee。我之前就有存起来，就蛮想去的。我今天想说，我要等它一开门，等下就立刻冲过去，然后去完之后呢，再去鸟屋书店的谢拉浪局工作。大概是今天的行程，然后后面再看看吧，可能就京都到处探索这样子。我觉得呢，因为换了一个新环境，所以会很有动力继续探索新生活，就是更有生活动力去各种不同地方的感觉。因为之前在东京有时候会觉得好像都去过了，然后就会变得有点想耍废懒在家。可是我觉得换了一个环境的好处就是这样，就是可以激发出一点自己的探索的好奇心吧，我觉得是这样子。给你们看一下今天带的饰品。今天带的饰品呢，这个就是前几天买 GUATE 的，然后我叠带了一个，这个是 TEN 的，这都是我最近蛮喜欢的日本饰品品牌。然后我知道应该很多人会想要敲碗饰品分享，大家等我回东京我再拍，我一定会拍的。还有像耳环的话，这个就是也是 GUATE 的。然后今天是灰色系穿搭，上衣是 Kurani 的，然后裤子是 Todayful 的灰色西装裤。经过一个好像是面包店的，超多人在排队。因为呢，我要去的咖啡厅它还没开，然后刚刚经过一家面包店，想说不然我也去排个队好了，还有时间，去看看。超多人在排队的。大概排了半小时，刚好现在10点，咖啡厅要开了，去那边买咖啡喝。哇，现在因为我刚好是第一个客人，直接可以拍到漂亮的景。刚喝完了咖啡，喝起来是很顺口的，主要真的是我觉得环境很优秀。京都这边超多那种庭院式的咖啡厅，其实它都没有什么位置，就是小板凳，可是待在那个环境就真的就很京都风，就真的有京都才感受得到的咖啡氛围。现在已经是5点了，我今天待了6个小时，应该还蛮划算的。来这里就是想要尽可能待好待满，然后我现在要回去了，准备煮晚餐。我本来是一般都是搭公车回去的，不过刚看了一下，因为公车站人超多的，不知道是因为跟假日的关系，然后人超多又要等，我就想说那不然我干脆走路回去好了。发现从这里走回去也大概20分钟左右。好像想想也还可以接受，可以接受的距离。刚好就来走走京都这边的小巷弄，来看看。Hello。嘿，今天晚餐来做气炸豆腐和虾仁炒蛋。用半小时看看。
每次我做饭，它就在旁边盯着我。嗨，再来处理一下虾子，把它腌一腌。我之前其实超不会处理虾的，不过最近稍微比较会了。昨天有试做了虾仁炒蛋，觉得蛮好吃的。看起来还不错。今天的晚餐，一盘生菜，然后地瓜，还有这个是虾仁炒蛋，还有气炸豆腐。不知道会不会太硬这个时间我也是第一次做。今天感觉蛋白质稍微有一点点多，但是没关系。现在吃吃看这个气炸豆腐。还蛮好吃的哎。我觉得还蛮刚好的，本来以为会太硬，但它就是外酥内软的感觉，仿佛在吃炸豆腐。进来房间发现，你怎么在这里？在我的包包上。まず1つ目はタレントのマネジメントをしていたりとか、あとはライブコマーサーの育成も行っています。でそれにと今天我本来行程是想说我要去租脚踏车，然后骑京都，本来是这样想的，结果你们知道吗？现在外面居然在下雨，我真的大打乱我的计划。我昨天还在查说京都的自行车路线之类的，然后或是我要去哪里，或者我要去哪里租车，就现在直接。哇，不用骑了。今天的穿搭，今天穿一个薄外套，这个是 Adam et Lope 的，然后配一个牛仔裤，轻松休闲穿。就牛仔裤是 Serum Lin 的，然后穿 New Balance 鞋。我现在找了个咖啡厅先去，然后再看情况决定今天的行程要去哪里，这样子。追加でフルーツサンドは嬉しい。刚刚吃完了那个四川屋咖啡，我觉得它的手冲咖啡很好喝诶。然后它的招牌是有三明治，然后也有水果三明治，不过我是点咸的。三明治我觉得虽然不会惊艳，可是一切都是很那种很家常、很温润的口感。然后手冲咖啡喝起来也是超级的温润。然后因为我是一个人嘛，所以是坐在吧台的位置。我自己是还蛮喜欢坐吧台的，因为可以直接看到，就是应该是他的老板，就是在那边做手冲咖啡。我觉得手冲咖啡很好喝。然后因为这附近其实就在清水寺附近，所以我想说，我慢慢晃去清水寺看看。在清水寺晃晃，其实我也忘记我没有来过了。
刚刚逛完了清水寺那周围，然后我就又在慢慢的往下面，鸭川的方向走。我几乎都是靠步行来路过。一方面是现在京都公车人很多，然后另一方面是今天下雨，所以很容易塞车，所以我就都到处慢慢散步，就是一个不赶时间，然后到处看、到处走的小散步。现在来到家里附近的另一家咖啡厅。今天的第2杯咖啡，我喝手冲。还有，早安。这一只很喜欢我的这个藤面包。早安，大家！现在是早上10点，然后我先去附近的邮局，我想先领了钱，然后再跟你们报告今天的行程。好，领完钱了。我今天呢，想要去贵船神社。贵船神社是在京都的北边，然后算是比较远一点的神社，搭车过去至少有将近1个半小时。然后我去年来京都的时候就蛮想去的，可是因为它比较远一点，所以如果来的时间没有那么多的话，就那时候反正那时候就没有去到就对了，所以我这次就安排了我要去贵船神社。经历了将近1个小时的车程，我现在到贵船口这边了，然后慢慢走上去。我到了贵船神社了，就是这边。然后这一路上有很多那种川床料理。这边有这个水占卜，200块，抽1张水占卜。好，大中小吗？哇，你是大吉耶！哎呦！出现文字了，它上面有 QR code 可以扫，然后你就可以看翻译，大家可以看。我选到终极。隔壁也有卖玉手的，大家可以来买。这边一路上有很多川床料理，我在找，可是其实都不便宜。刚刚看，竟然都要5000、10000日币。我再多看看几家，给你们看一下，沿路上就是会有很多
川床料理的店家，你可以坐在类似这种榻榻米上面，然后直接欣赏着旁边的瀑布吃饭。我有找到有一家是有流水素面的，所以我想说去看看。我来吃流水素面，我是48号。在下面这里是等待区，然后等下会叫号，就会到上面吃流水素面。现在已经等了大概1个小时，然后现在是在第2等待区，就是现在等前面这一排大家吃完之后，我们就会前进，然后就可以去吃到流水素面了。现在已经1点多了，等好久啊！因为它一次能吃的人数也不多，所以大家可以自己评估看看要不要等。我的位置，然后它每一个流水道都是单独的，所以不会跟人家一起撞到。哇，这会紧张哎！我的速度跟不上。吃完流水素面了，等了1个多小时，然后大概10分钟、15分钟结束。可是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哎，就是真的是就是会有一种很紧张的感觉，因为它那个面就一直在流过来。然后我觉得吃饭很慢的人自己要留意一下，因为那个流的速度很快。然后我其实通常上一球面都还没吃完，下一球面就来了，然后最后我的碗直接爆炸。再加上如果你又要拍摄的话，因为基本上每一个人来这里都会拍啊，因为实在太特别了。如果你要拍摄的话，哇，整个又更紧张。然后大家就是速吃完就赶快走。总体而言呢，虽然等的真的是颇久了，可是我觉得这个体验会让人蛮印象深刻的，会觉得很特别。所以我觉得还是大家可以来看看，除非真的要等超过什么的3、4个小时，是真的就太久。可是1个小时以内，我觉得还可以接受。这样。现在回家了，来准备我今天的晚餐。今天其实，在那个川床料理没有吃什么，本来想说要在外面吃午餐的，结果等我回到就是京都市区也3、4点，我想说那算了，我干脆去买东西回来做一做。我今天打算，我的蛋白质就是虾仁蛋，然后蔬菜的话，气炸菇类和节瓜，然后再加一点生菜、番茄。今天的晚餐，现在天还超亮的，看不出是晚餐。现在其实已经快6点了哎。相信台湾现在的天气应该是这样，就是明明就是晚餐时间，可是天气还超亮。我最近几乎每天晚餐都是类似这样吃，就是底下铺生菜，然后番茄，用一点酪梨，再来蛋白质是蛋和虾仁，然后会再气炸一点蔬菜。喂，你们有没有看到？
broken roads, faded dreams, trying to find your way again. I'm seeing your tears, I'm hearing your cries, but know that I'll never leave your side. Even in the change, they might walk away, but I promise I'll stay.